哈，这个风，冷得很。你看我们穿啥子？我们帽子，我们围巾都戴起来了。你看，我们还带了个毛绒包包，哈哈，好乖啊，嘎。走，今天我才发现，这个车车它是可以放歌的。我买个电池，我放歌来听啊。这个声音好小哦！来拿着，来啊，来把左拿着。喇叭都拿我们偷，那天刷的时候偷个乐了。我把喇叭都要上去。哎，来音乐了。要还两针儿。好冷哦，太冷了。我们转圈和兄弟去喝奶茶，好冷。走了一圈儿，太冷了。我们来喝奶茶。继续逛哈，我们继续逛，走，看 Coco， 嘿，北京ထွက်了大年，走下下走啊，走。不想走了，不想走了呀，小朋友。你想啥子嘛？你说嘛？你跟我说，你想在哪个去耍，我带你去，不然的话我就取快递回家去了呀，来不嘛？我刚个是要喊我背了，来嘛背嘛，过来嘛背嘛，来嘛背嘛背。落雨了，那眼儿，这下子真的要回家了。哎，坐正，我们回去了，坐正回去了，啊，坐正，哪儿？坐正，走，回去了。回家了，走，回家了。这雨下多大了？还下雨，回家了，拜拜。